晴，早安。早。你跟妈妈讲早啊，是不是？哎，你为什么把遥控器、遥控车的遥控器放在试管上面呢、啊？哦，你觉得方向盘比车车好玩吗？想用君君今天睡到7:30，7:30准时起床，然后现在在玩遥控车的方向盘。小勇群早安。小小的勇群在吃早餐了。妮妮，然后头发为什么可以乱成这样？Happy Mini Time。 小勇群，来，今天中午吃蒸糕给你。冰冰，对，妈妈从冰箱里面拿出来的，冰冰的，天气热热，吃冰冰的蒸糕。红豆蒸糕一样是用那什么什么红豆什么燕麦饮的，然后再加上2匙面粉跟牛奶，还有一点大燕麦片，那是红豆啊做的蒸糕。好了，你赶快吃。勇俊，拿起来啃。嗯嗯，妈妈刚剥给你，不是又要吃？不是有吃？干嘛？怎么了？这个。嗯。你要把它装回去。这样。好了，赶快吃啊！什么意思？很香啊，红豆很香啊。对，好吃。来吃晚餐，肚子饿了哈。今天一样吃鸡肉、高丽菜，还有这个应该是白菜吧。好，来了来了，先给你吃肉。好，马上我就知道你第一口一定是肉。马上。
吃，凡凡也要吃，柔柔也要吃。好，叫。就中午都不吃，那个蒸糕有那么难吃吗？没有，那为什么不吃？对不对？嚼有没有嚼？我说。好，柔柔。嗯，这个是什么？哇！哇，这是一个大胖子耶！你看，哇、哦，他躺在这边，他的肚子这么大一个。然后呢，胖子用低沉的声音问：“路过的少爷，您需要仆人吗？如果您肯用我的话，我一定帮得上忙的。”王子有点不明白地说：“哦，你是说？”你对我会有用处，这句话是真的吗？大胖子很得意地说：“少爷，你说的话没有错。”有请。很痛。来来，公公，你打到妈妈了。公公。我会在你最需要我的时候帮助你解决困难的。王子又接着说：“那么我真要试试你的本领，看看你说的话是不是真的。”这时大胖子开始表现他的本领，而王子的一双眼睛一眨也不眨地注视着大胖子的动作。只见到大胖子的身体变得比现在大好几千倍，王子看了很兴奋，心里想也许有一天会用得上他，便决定收留他为仆人。于是主仆二人便一起前往巫婆的地方准备去求婚。哦哦，卡住了吧。好了，就这样，你要睡觉。你的滚滚卡住了，怎么办？叫你不要再玩了，是不是？还打妈妈？滚滚。好啦，不要再玩滚滚了，你要睡觉了啦。小羊群，来，滚滚要给妈妈了。不要。要，明天再给你。滚滚。你要睡觉了。公公拜。好，公公拜。公公拜拜。小羊群 good night。拜拜。哦，拜拜。小羊群嘞，赶快挖，快点哦，挖完才可以回家哦。要把那一桶挖完。嗯，对，赶快装满，快点，加油！哇，小勇去玩沙子，不要碰，对，赶快挖。好，倒进去，把沙子倒进去嘞。快点，要装满哦。直接用手抓，是不是？挖沙子倒进去啊。哦，好多沙子哦！哦，对对对，哇，好棒，哇，好棒啊！加油加油！你要再五池，好，哦，一池，要九池，好，要挖九池，还有几池？好，再继续。快点哦，太阳不见喽！倒进去，
阿刘阿明懵了呢。啊，小婷快一点，哎、欸，快点！哇，再来继续。啊，再五次，再九次，好。哦，哦，好。还有几次？哇哇！哦，你好棒哦，你真的好厉害哦，你是挖沙大王，不是？挖沙王子，不是？